臭猫做的香辣鸡腿太巴适了。这是我家的麻辣香肠，真正的地道川味，手工腌制，清腌麻熏。春去秋来，天气凉，我妈厨艺真是强。妈，今天做香肠，够开胃。你看我2个人没吃，都要肚子快饿扁了。妈饿了，啊，得起。今天臭猫做的篮子鸡太巴适了。家传秘制的烟熏鸭唇，四川地道风味，下饭下酒都很香。人生如白驹过隙，要不要请我吃篮子鸡？妈，我给你捶背；妈，我给你捶腿；妈，我给你揉手。妈饿了。今天臭猫做的土豆烧排骨太巴适了。这是我有位粉丝宝宝教你的千层蛋糕，老好吃了，有一股淡淡的乳酪香味，口感丰富，十分美味。要想长得高，就吃千层蛋糕。